这个热气球又飞起来玩了。这个人生就像这个飞热气球一样，自己可以使点劲，控制点方向，但是作用不大，最终还是得靠风。打了点这个胶，看着粘的还行，你继续。但是两边可能还需要一个杆儿，方便它抬起来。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，后面中间呢会挖一个窗户，窗户呢是透明的，再装一个亚克力板就行了。自从有了这个架子以后啊，因为下面带滑轮，简直不要太方便，随意移动，想哪个地方干点小活，挪一下就好，真是个天才呢。这边这个侧面的板弄上了，这竖着的孔啊，因为往里放里边的那个梯形螺母不好放，但是我又不想再花钱买那种可以卡的位置固定死的那种，所以就减配了。首次，哎呦，胳膊怎么划烂了？首次减配。哎，即便减配以后，这些牢固程度肯定也没问题。到时候后面还要再打胶密封。但是咱这个减配是相对的，只是说有几个螺丝孔没有放而已。
但是这些关键的这几个角啊，因为涉及到相当于对于框架的二次加固，这几个关键的角啊，尤其这几个角啊，都是没有减配的，也不能减配。这从里边看的话，就是这么一个效果。这个是侧面的，这个是后面的。